十字架前的名。十字架呀，你虽早已不在哥哥他山上，然而几千年来你一直矗立在我们的心上。十字架的鲜血呀，为什么人那么嫣红？因为你脉动着救主永远的生命。独楼地的路啊，为什么那样漫长？荆棘的冠冕啊，你不要扎的主鲜血流淌。我们的救主啊，那沉重的十字架是你为我们去背去扛。当鲜血从钉痕中流出，你却祷告你的父说：父啊，赦免他们，因为他们所做的他们不晓得。面对你的舍命，任何语言都是那样的苍白；面对你全然的爱，任何报答都是那样微不足道。你的名配得赞美，因为你给了世界无穷无尽的爱。你的权柄，你的荣耀高于诸天，因为你战胜了死亡。从此我们不在罪里挣扎，死里等待。父啊，今天我要悔改。祭坛上燃烧的蜡烛是我们诉说着对你的爱。十字架呀，你是我们信仰的标志。你救赎的爱让我们心存感恩。十字架呀，你矗立在我们的心上，因为你诠释了什么是爱。愿你的光辉照耀，直到永远。